嗨，今天要来讲解的是109的国中会考数学题，不知道大家考得怎么样？那我们就从第一题开始吧。OK， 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一题它是要我们判断 A 跟 B。那我们知道说判断正负号它是连乘的话，那我们就可以知道说，A 有4个负号。所以呢 ，A 会是大于0，所以它是正数。B 有3个负号，所以负得正，所以呢还多一个负号，所以 B 是小于0，是负数，所以我们就可以选择 C。第一题应该很好判断。好。OK， 好，那接下来我们继续往下一题看。这一题的话呢，我们有几种方法。第一种，我直接把2的3次方算出来，我们也可以直接把5的3次方算出来。那这一题的话，我建议是，我们可以把2的3次方乘上5的3次方会等于2乘5的整个的3次方，所以就是10的3次方。那10的3次方，我就知道是1后面有3个0。所以就是1000，所以答案就选 C。这题应该也没有问题。好，来下一题。他说小珍煮好25颗汤圆，其中有15颗是芝麻汤圆，10颗是花生汤圆，然后想要从里面捞1颗，每颗捞到的机会是相同，那捞到花生的汤圆的几率。那我们说几率就是全部分之我们想要的那个东西，所以呢就会是全部分之花生的颗数，所以呢就会是有25分之10，所以我们约分一下会是2/5，所以答案选 C。好，下一题，第4题。好。这一题的话呢，就是考我们根号的处理，所以呢，我们先把根号2留着。我们知道说根号48，我们可以约分成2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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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3，所以呢，我们应该可以知道它应该会是4416乘以3嘛，所以是4根号3，减掉12是2乘2乘3。所以是2根号3，所以呢会是根号2乘上2根号3，就可以得到2根号6，所以答案就是 B。OK， 来到第5小题。第5小题我们看到是一个平行四边形，它给我们角 A 的度数跟角 AB 珠 BC 的角度比。所以这题考什么？第一个，我们先考我们平行四边形的平行的截角相加会是180度，还有考我们比的占比概念。所以呢，我们知道角 A 是180，写错了，是100度。那我们就可以知道角 AB 珠加上角珠 BC 会是80度，应该可以吧？180度减掉100度会是80度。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知道说角 AB 珠比上角珠 BC 的比是3:2。那我们要问的是珠 BC， 那珠 BC 是占这个角度3份加2份中的2份，所以我们可以直接算出，角珠 BC 会是80度乘上3份加2份中的2份，所以是80乘上2/5，所以就是32度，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答案是 A。好。第6小题。第6小题我们可以看到说它就是考我们数线上还有绝对值的概念。
好，绝对值是什么意思？绝对值的意思是说，如果是单个值的绝对值，表示说它跟原点的距离，因为我们可以把它看成某个点减0的绝对值，就是某个点跟原点的距离。那如果是2个点相减的话，我们就可以得到它应该是2点的距离。OK， 好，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绝对值加绝对值 A 加绝对值 B 的话，应该会是这一段加上这一段，那它就会是 A 跟 B 的距离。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看，等一下哦 ，OK， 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下面的选项 B。选项 B 的话，它是绝对值 A 加绝对值 C， 所以呢，它会是绝对值 A 加绝对值 C， 所以呢，它其实就会是 AC 的长度。那我们应该就可以知道 B 比较小了嘛，对不对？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第3。好，那我们接下来看选项 C。OK， 好，我们来看选项 C。我们知道说绝对值2点相减就是2点的距离，那其实这个我们就可以知道它应该就会是 AC 嘛，因为是角点 A 跟点 C 的距离。这是绝对值 A 减 C， 我们也可以写成绝对值 C 减 A 哈，这就是2点的距离。那最后一个是绝对值 B 减 C， 那我说2点相减之后得到的数字就会是2点之间的距离，所以应该会是这边绝对值的 B 减 C， 所以它会是 BC 的长度，所以我们就知道这一题的答案我们应该要选的是 A。好，第7小题。第7小题的话呢，我们就是可以直接除，所以呢，我们就我们用分离系数法，x 平方，然后x 项的系数是0，然后常数项的系数是-3，除上1，x 加1，所以是2，可以有两份。好，减2减3，-2，-2，-1，所以相减的话是负。写错了，所以是-1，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的商会是这里会是2x减2，然后这里是余式会是-1，所以答案就选猪。OK， 下一个。这一题是在考我们会不会质因数分解哦。那所以说呢，2个质数的乘积就是我们先把它质因数分解。那我们应该很清楚81就是3的4次方，那它就很明显不是2个质数的相乘嘛。接下来82的话，我们可以把它分解成1乘82，也可以分解成2乘41。好，所以应该写到 B 就知道答案会是 B 选项。接下来83是1乘83，那我们说我们不会把它归类在指数跟合数之中，所以呢 C 的话83自己就是一个质数。接下来84的话，我们会是可以把它分成2乘2的2次方乘上3乘上7。对，所以呢，这个我们也很明显，它没有办法分成2个质数的乘积，所以答案就是 B。好，接下来呢，这一题他说小维的住家西方的100公尺处为车站，所以我们就先把住家标出来。
然后西方的100公尺，西方是左边100，这是车站。住家的北方200公尺，这个是学校。然后呢，从学校往东方走100，大概是这样。然后再往南方走400，大概是这样。这个是100，这里是400，这里是公园。所以呢，我们现在把它说的住家是20，车站是00，跟学校会是24，然后问公园。那我们可以知道说00跟20相距是100，表示说50是它的一个单位咯。所以说我们可以知道说，我们先把它的坐标，如果是它的距离的跟车站的距离，应该会是东边会是200，它的东200公尺，然后它的南方呢会是200公尺。所以我们把它换成坐标的话，50一个单位，所以东200就会是正4，然后南200就会是负4，所以答案就选 A。如果我讲太快，可以按暂停看一下。OK， 好，来我们来看下一题，第10题。他说，若1元2次方程式5x 减4的平方等于125，然后求它的解，然后 A 跟 B， 然后 A 大于 B， 则 2A 加 B 的值是多少？所以呢，我们应该可以先从这个式子知道说，我们把5直接除掉，可以知道 x 减4的平方会是25。所以 x 减4应该会是开平方根会是正负5。好，所以第一个 x 减4的时候等于5的话呢， x 会等于9。第二个情况 x 减4等于负5，所以 x 会等于负1，所以这个应该会是 A， 因为 A 比 B 大，这个会是 B。所以呢 2A 加 B 呢，我们就可以得到2乘9减1，所以就是17，所以答案选猪。因为前面都是计算题，大家应该都是还蛮简单的。好，那第11题啊，它不是计算题，它只是让你判断它哪一个不在这一条线上，然后它什么数字都没有给，他们只给我们点。那其实基本上我们都要做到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可以画出一条线通过3个点就好。所以就是很明显嘛，如果我把 BC 连起来，没办法通到其他点，然后是 B 珠，那 AC 珠应该是可以同一个点的啦，同一条线上，所以我们可以知道 B 应该不在上面，所以我们就选 B。判断题而已。好，第12题，他说如果A 点、B 点跟 L 的关系是这个图这样子，然后 B 点在 L 上有一个动点 P， 它从 A 开始移动，那距离呢永远都是这个距离。那其实我们应该可以知道有个东西它距离永远不会变，就是圆心跟圆周的距离永远都不会变。所以如果我们把 AB 当成半径， B 当作圆心，然后用 A 这个点开始画，去画出一个圆的话，它就会是一个距离永远不会变的图形。所以我们可以直接选，像猪选项就不行，因为 AB 应该要会是半径。好，然后接下来就是选 C。那 A 选项他说在与 L 平行且通过 A 点的直线上，我们想象一下，如果我们有一条这样子的平行线，那应该会是垂直，如果距离相同的话，那就是对，就是这条线没办法，就没有什么好解释的。那
于 A 点，通过 A 点的直线上，就也没有办法，对，所以就只有 C， 只有 C 可以符合我们的条件。OK， 好，第13题考的是中位数。中位数是什么？就是所有数字之中最中间的那个数字。所以呢，我们要求中位数的话，怎么求第几个数字？是不是36个人？我们有36个人，那我们先除以2，等于18。那因为它是18嘛，所以我们应该要找的是第18位跟19位的平均。所以我们先来找一下。我们看这边的话，我们从头开始加，从低到高的顺序。所以这里是2加上3加上5加上4，到这里是14，然后这里下一个是6、20，到20的时候，其实18、19其实都在投几球，都在投4球，所以呢，第18、19，第18位是4球，19位也是4球，所以我们可以得到中位数是4球。所以呢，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它投球数小于中位数的话，那就会是前面的这四种球数，所以会是14。OK， 好，那我们来看第14题。第14题是这样子的他说这是一个公告，然后说他已经帮我们先假设好调涨前是 X 元，然后先问我们说公告前后会差多少元？他是用会员的身份去买的，那我们就先算公告前。公告前呢，因为它售价是 X 元，然后还没有涨价，然后原本的打折会是85折，85折就是 0.85 嘛。好，所以公告前就是这样。接下来公告后我们知道说价格调涨 10%， 所以应该公告后的售价会是 1.1x。接下来呢，因为打折又变少了，变成只打9折，所以打 0.9 折会变成 0.99x。所以呢，我们要算前后相差多少钱，当然就用相减啦。所以 0.99x 减掉 0.85x 会等于 0.14x。所以 0.14x 就是它现在差多少钱。那就是看它的售价多少，你直接带 x 进去就对了。所以答案就选 C。好，我们来看一下第15题第15题它是说它是 ABCD 是一个平行四边形，然后 E 在 BC 上。PQ 在 A 柱上，然后位置是这样，它没有明确表示出它的长度。好，然后我们现在知道说，PB 它连成一条线，连一条线，然后 AE 这个点是 R，OK。接下来呢，换个颜色。他说 QB 跟 AE 交于 S， 所以要画一条线 QB。哎呀，画的不是很好OK， 来，那接下来呢，我们已经从这上面知道了这样子的条件之后呢，他问接下来三角形的面积。第一个我们可以知道说，他问的是 PBE。
TBE 跟 QBE，我们可以很明显知道说它其实是平行四边形上的三角形。那底相同、高又相同的情况下，我们就可以知道它的面积会是相同，因为底相同，高相同，则面积会相同。我则写到下面去好了。所以我们就可以先把 AB 删去。OK， 那我们再来看接下来的点，接下来后面逗号后面的部分。好，他说接下来要比的是PRE， 就是上面这一块，跟 PRE 这一块画一下。PRE 这一块跟QSE 这一块。OK， 那我们可以先得到一件事情，就是因为我们知道，PRE， 等我一下，换个颜色。这种做图题就是会用到很多颜色。我们可以先知道，我们刚才已经求出来 ，PRE， 不对 ，PBE 等于 QBE。然后呢，我们现在来比它。扣掉下面的三角形的时候，我们可以先知道说，我们因为三角形 RBE 明显应该会大于三角形 SBE 吧，应该合理吧？所以我们应该可以很简单就可以判断出来，三角形 PRE 会比较小，因为我们都把下面那块扣掉，所以就会小于三角形 QSE。所以答案就选猪，都是把下面这一块挖掉，那就看谁挖掉的比较少，就比较大。OK， 好，接下来呢就是要做蛋黄酥、凤梨酥跟广式月饼。那我们现在知道广式月饼、蛋黄酥跟凤梨酥的比是2:1:3，然后呢，只有广式月饼跟蛋黄酥使用咸蛋黄。所以呢，我们第一个，我们先来假设，我们先设，广式用了2R 颗，广式总共做了2R 颗。然后呢，蛋黄酥呢是 R 颗，然后凤梨酥呢是3R 颗，那当然 R 不可以等于0哦。好，接下来呢，因为只有广式跟蛋黄酥有用到咸蛋黄，所以每颗广式会用2颗咸蛋黄，所以呢2乘上2R 加上每个蛋黄酥使用1颗。所以会等于120颗咸蛋黄，所以我们得到5R 等于120，R 就会等于24，表示说我们就可以求出来凤梨呢是3R 等于3乘以24等于72颗。这题的连比应该很合理，它其实不太有用到连比的概念，它只是连起来给你看，可是事实上它其实就是2个比而已。看下一题，这一题是这样，它是一个，先看它是一个矩形，然后 P 点是它的
对角线交点，其他就是它的有点像中心吧。好，然后呢，他说用将 P 点以这个有点像这样子翻上去，画一条线，然后对折翻上去，像这样子，然后一条线对折翻过去这样子。OK， 好，然后他说 AB 是2，A 柱是4。好，我们知道这里应该是2，这里是2，因为这个一定会切一半，我画的当然没有很好。好，接下来他问他的周长。好，因为呢，这个三角形如果我把 AP 连线起来，它应该会等于 AQ， 合理吧，对不对？然后我们又知道这里是1，那我们就可以知道说这个三角形，我们 AP 应该会是 AP 的长度应该会是2平方加1平方开根号，会等于根号5，然后它会等于 AQ， 这是根号5。然后同理呢，我们就可以知道说 QD 也会等于 CR， 也会等于 BR， 等于 AQ， 等于根号5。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 AB 加上珠 C， 就它的周长就会是2加2加上根号5乘以4，所以就是4加4根号5，所以答案选猪。这有点像是它其实就是直接折过去，所以它一定是一个全等三角形。哇，怎么会出现这种题目呢？好残忍啊，对不对 ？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他说，是小欧先，等我一下，这个题目挡到了。他说小丽先进去，再来是小欧。哦，你看这个人，这个有一个人，他的脸好鄙视。好，我们来看一下他说小丽先进去，然后小欧走进去就哔哔啦。那我们知道说300公斤的时候，它会叫，那所以说我们可以知道说小丽进去的时候没有叫，对不对？所以我们可以先知道说 x 加50的时候应该小于等于300，因为刚好300不会叫，超过300才会叫，所以我们可以知道 x 应该是小于等于250。那我们要知道小丽进去再加小欧进去的时候就超过300啦，所以我们可以知道 x 应该是大于180，所以我们就可以写出一个算式是180小于 x 小于等于250，答案就选 A。对，就是这样子。好，接下来来看第19题。它是一个圆里面接三角形，可是它并没有讲到 AC 跟 B 柱是直径哦，这一点要先注意到。好，那他说 AB 等于 BC， 所以呢，它就是等腰三角形咯。所以我们应该可以先求出角 BAC 跟角 BCA 的角度，应该会是180度减掉44减42除以2，那算出来会是47度啦。所以这也是47，这也是47度。那我们可以得到一个条件呢，就会是因为这个圆周角，我们可以知道这里是44度，所以这里这个圆周角会是88度。那同理可证，这里会是44度。好，那一样，这里是47度，所以呢，这个圆周角47度。不是47，写错了，94度。所以呢，角 B 珠 C 会是47度。
好，那我们就可以先来比啦。我们说大边对大角，小边对小角，对吧？所以呢，我们先在三角形 ABE 当中，我们可以得到 BE 的长度应该会大于 AE 的长度，对吧？然后呢，再从下面这个三角形之中，我们可以得到BEC 里面呢，我们可以得到 BE 会大于 CE。好，然后呢，因为它还有一条线是珠一嘛，那我们要找出珠一有没有比 BE 大咯，因为我们现在已经知道 BE 应该是这前面 ABC 三条线里面最大的了。那我们就从三角形珠 CE 来看，我们可以知道角47度呢对应到的是角 CE， 所以线 CE， 所以我们知道 CE 应该会大于珠一，所以我们就可以得知咯 BE 最长，所以答案就选 BE。好，第20题。我们现在知道说ABC 是一个正三角形，然后 CDEF 是一个正方形，然后 BCE 共线，比方说它们同一个底是同一条线。好 ，AC 是10公分，然后 CF 是8公分，所以边长8公分跟10公分。然后 P 点呢是从 C 一直往 A 移动，然后问说 F 跟 P 的长度最小为多少？那最小要怎么算？其实最小的话，我们当然就是要找垂直，只要 AC， 我们只要找到 F 点跟 AC 垂直最近的距离就对了。好，那我们就先做一条垂线。好，那我们要怎么找垂直啊？知道怎么找垂直吗？我们可以先知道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用面积就可以来找到垂直这件事情了。好，我们知道这里边长是8，那因为 ABC 是正三角形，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这个角度是60度。然后CDEF 又是一个正方形，所以这里是90度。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角度会是30度，30度对吧？好，所以呢，斜边是8，那斜边是8的30度，然后我们要垂直，所以这里应该就会是4吧，对不对？因为1比根号3比2，所以答案就选 A。好，那接下来呢，它现在是有一个2次曲线跟一条水平线，然后我们应该可以很清楚，它虽然已经告诉我们 A 是正数，那我们应该知道 A 是领导系数，开口朝上的话就会是正数。好，所以呢，它跟 L 呢相交于 AC 两点，然后我们知道说 AB 比上 BC 会是5比1。然后他问 AC 的长度是多少 ？OK， 好，那我们现在可以先知道一件事情哦，就是呢，我们现在应该可以知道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只要从顶点画一条垂线下来的话，它到左右两边平平的过去，都会距离会是相等的。所以如果我们现在做一个点珠，我们可以知道 A 珠比上 C 珠应该会是1比1，对吧？然后我们又知道，我们可以从 y 等于 a 乘上 x 加7减10
可以得知它的顶点会是-7、-10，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顶点跟 x 等于0的位置距离应该会是7，对吧？好，这里会是7的话，这里是7的话，那我们要知道说这里5份，所以这里应该是3份，比上这里是3份，所以我们可以知道2份，我们可以先设 AB 等于5R， 然后 BC 等于 R，R 不等于0，然后又得到珠点 A 珠比上 B C 珠等于1比1，又等于3比3，所以我们应该可以知道 2R 会等于7，所以应该可以得知 6R 就是 AB 加 BC， 就是 AC 的长度是 6R 会等于21，所以答案选 C。好，第22题。我们现在知道说它是一个正九边形，然后它切成2个区域，然后我们现在知道 APQ 的外角是75度，然后他问你 PQE 的角度 ，OK。好，因为它是正九边形，应该很明显可以知道它不是一个，就是 AB 跟 EF 应该不会是一个平行的状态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先做一件事情哦，就是把它OK， 我们来到第22题。我们现在知道它是一个正九边形，然后它把它分割成2个区域。好，然后得到 APQ 的外角 ，APQ 的外角是75度，然后他问的是 PQE。那我们应该知道说这里是APQ 的外角75度，那就可以得到说 BPQ 的角度应该是75度。那我们直接看到左下角这个图形，我们可以数一下它是几边形，1、2、3、4、5、6，它是6边形，所以6边形的内角和应该会是6减2乘上180，所以是4乘上180是720度。然后我们又可以算出正九边形的每个角的角度应该会是9减2乘上180除以2，所以应该是140。这样我们就可以解咯，因为我们是可以知道说下面这一块6边形1、2、3、4、5、6，对，6边形的角度和是720度。那我们又知道角 BC 珠 E 都是140度，对吧？所以720减掉4乘上140度，就是140度有4个啦。那所以我们就可以求出160度，它会是角 BPQ 加上角 PQE 会等于160度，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角 PQE 会等于160减75度等于85度，所以答案选 B。这题要稍微想一下哦。OK， 我们可以知道说它的拼图是长这个形状，所以呢，我们要来算拼图的长度的时候，我们算法是这样子的：我们这样子切，所以说我们就假设没有凸出来那一块的长度是 x， 然后凸出来的那个角是 y，
那我们就可以知道说4x 加 y 会是23。那我们再看图16，它是10个嘛，所以是10y 10x x 加 y 会等于56。那我们就可以解联立，两式相减，下减上6x 等于33，x 就会等于5.5。那我们可以带回去 y 会等于1，所以我们现在求拼图长度就会是一个 x 加一个 y， 所以 x 加 y 就会是6.5， 所以答案是5猪，对，应该可以吧？好，接下来我们来算第24题。他说呢，它是一个三角形纸片，他没有说什么三角形嘛。然后他说，猪跟1是把它分成3等份，然后 F 是猪1的终点。那我们应该可以知道 F 就会是 AB 的终点，对吧？好，接下来呢，小木从 AB 上一点 P， 然后沿着 BC 平行方向将纸片剪开，然后三角形的面积是 ABC 的1/3。好，我们要想一下哦，就是我们在算面积的时候，我们知道我们会是底乘高除以2，然后因为它是平行的剪，所以我们应该可以知道说它剪出来的小三角形纸片，它会是跟三角形 ABC 它会是相似形。那相似形的话，我们应该可以知道说边长比如果是1:2的话x 比 y 的话，那面积比就会是 x 平方比上 y 平方。那我们可以知道说，现在面积比会是1比上1/3，所以我们可以反推回去，边长比会是1比上3/3根号3。那3/3根号3大概是多少？3/3根号3大概会是边长的多少呢？3/3根号3大概是等我一下，3/3根号3啊。大概会是0.57左右。那0.57的位置的话，大概就会是在中间往下一点点啊，所以中间往下一点点应该会是1跟 F 的下面，所以呢会是猪。我刚刚稍微按一下计算机，按你们自己要记得，根号3大概会是1.7，OK。大概是这样。好的，我们来看到第25题。哇，其他题目真的超应用的啦。我们现在知道说呢，他买了4个蛋糕去结账，发现他在举办优惠活动，每买5个蛋糕最便宜的免费。后来多买一个樱桃蛋糕，所以一开始结账金额是 x 元，后来结账金额是 y 元。那它的关系式不可能为下列何者？我们先看哦，如果说他多拿了1个，然后后来免费，然后多买的是黑樱桃蛋糕，它是55元的。那如果说一开始结账如果是 x 元，如果黑樱桃是最便宜的话，那我们就会是 x 等于 y。这个情况是黑樱桃，它没有别的黑嘛，最便宜。的时候就会是 y 等于 x。好，接下来呢 ，x 加5的意思是说
黑樱桃不是最便宜的，可是呢，里面有一个就是比黑樱桃再便宜，就是黑樱桃比最便宜的多5块钱。可是我们找不到这个选项，所以我们会选 B。我们再来看 B 是不是对的。接下来 C 的话，我们可以找到黑樱桃不是最便宜的话，那如果我们今天拿的是里面原本的4个里面有浓cheese或者是有鲜奶卷的话，那就会再多，因为会省45元的关系，那所以黑樱桃就是多10块钱，对吧？所以呢，我就是拿浓cheese或者是鲜奶卷。这是最便宜的那个是鲜奶卷或是浓cheese。好，接下来 D 选项我们可以看，伯爵茶蛋糕它比黑樱桃蛋糕便宜15元，所以说表示说，多买一个黑樱桃蛋糕会多付15元，因为伯爵茶就免费了，所以呢，最后一个就会是伯爵茶是它的最免费的、最便宜的那个。所以答案就是 B 啦，因为价差5元的话是水果派蛋糕嘛，可是呢，水果派蛋糕是应该会再便宜5块钱才对。好的，接下来来到第26题啦。他说锐角三角形 ABC 中 O 是 AB 的中点，然后他们两个在 AC 上面要找一个 P， 使得ABP 的外心为 O。 那做法是这样子的，他说做过 B 点。好，我们先不看题目的话，我们应该可以知道说，如果一个三角形的边上面的中点它会是外心的话，我们最直觉应该可以想到，就是直角三角形的斜边就会是它的外心。那我们很明显它不会是这个条件，因为它是锐角三角形。好，我们要先看他说做过 B 且与 AC 垂直的直线，那我们就直接画咯，直接这样画哦。Y 啦，这样子大概是这样，然后垂直，然后呢，交 AC 与 P 点，则 P 点为所求 ，ABP 外心为 O。哦，对呀，这样不就是直角三角形了吗？所以甲是对的啊。好，接下来呢，他说以 O 为圆心 ，OA 为半径画弧。交 AC 与 P 点，那 P 则为所求。那我们又可以知道说，直径画用一个圆、一个半圆上面，只要过直径，然后在点上随便点一个点，在那个弧上面随便点一个点，就可以做出直角三角形。所以呢，他们两个都是对的啦，所以答案就选 A 咯。好了，我们来到非选题咯。